受较强冷空气影响，浙江发布海浪蓝色警报。海浪警报图，中新网杭州10月17日电17日。记者从浙江省海洋监测预报中心获悉，受较强冷空气影响，当日10时浙江发布海浪蓝色警报，其中预计今日浙江北部近海海域有3.5米到5米的大到巨浪。中央气象台17日8时发布的每日天气提示显示，受强冷空气影响，17日黄海东南部海域、东海大部海域、台湾海峡、台湾以东洋面、巴士海峡、南海北部和中西部部分海域、北部湾将有8至9级，阵风10至11级的大风。